地系的陈吉仲教授来跟我们语谈。那今天很感谢这个陈教授特别从台中赶过来，是他为了参加这个讨论会，他还把他的课呢调到下个礼拜去，非常感谢他。那现在请陈吉仲教授。好，先生大家好，我姓陈，陈吉仲，我从台中来。其实早时是本来是一个独立媒体的客人，是要训练独立媒体记者啊，我是要讲农业的问题，但是因为徐老师讲一定要来参加这个部分，所以我今仔日的两点，第一点是迄个有关足侪物件吼，诶，经济学家讲的话袂使听啦。因为当初王老师特别讲吼，迄个合适也无去的时阵吼，安尼电绝对无够，所以电价一定要去吼。这大部分是所谓经济学家去啊讲，但是足侪问题拢是因为经济学家伊估计的时阵吼。成功比爱高估的时候，伊无高估；经济增长率伊就无高估，但是爱低估的时候，伊就特别高估。成功伊将安尼电力的需求，包括进前安尼能源内底部分有两款吼，一个是电，一个是石化产业，包括原油加迄比些部分吼，该低估伊就要去高估。他为什么要这样做？当然有过来的问题吼，第一个就是讲经济学家伊需要政府来持啦吼，所以伊是爱安尼做比较好了。第二个就是。很多汪老师讲的就多问题，如果把电力需求高估了，它高估以后，台电所要做的这个所谓的那个电厂，当然就有很多的工程，那后面当然就是有更大的一个所谓的利益的问题在里面，那结果就会造成很多的问题。所以其实一个重点就是讲吼，各位以后你也听经济学家讲的话吼，听听就好，不一定会准，无大概是遐侪经济问题。所以包括我下底讲的问题吼，你嘛是听听下就好啦。第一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我可能要特别讲一下，就是讲，其实刚王老师讲的很多的问题吼，都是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一个独占市场下，而且又是国营厂商的一个问题。所以独占市场的讲，我多变就是啊，台电一摊出来同买同卖，你像一个是一个国营厂商，这样才显较侪问题。所以我会举这个独占市场国营厂商行为底下的油电吼，包括它的需求的预测、生产成本的比较，发现说在这样的架构底下，其实它产生很多的问题啊。我们现在所有的讨论的都是在这样的一个行为底下的一个问题。如果今天按照刚刚王老师讲的，我们的电力市场是一个所谓的完全自由竞争，而且是一个民营化的，我认为我们今天谈的都不会是一个问题。所以我们还是，但是我们还是在这个架构底下来谈它的这些问题，这第一个。第二个，即使是这样的话，我们看回到原先的一个问题，就是核四是不是要停建哈？很简单，我拿它点在六号工，核能发电的成本啊，比其他成本较俗，当然有核能，但是反过来讲，如果不是呢，那当然我们就不应该用核能。这时候呢，就会牵扯到刚刚王老师讲的一个成本的概念。像早上汪老师又特别举手说，其实我们要看的不是一个会计成本，包括所谓的现在合适的各个新建的所谓的预算的追加，这只是都是一个会计成本而已。我们认为真正的经济成本是在盖核能电厂里面，汪老师在文章里面有特别说明，从新建到营运到后端的整个核废料的处理，如果你把它全部的这些成本透过核能的发电，比如它的寿命看几年，总发电量多少，你会发现说它每一度的成本是远高于我们目前的所有的包括火力里面的燃煤、燃气、燃油或者是其他的一个发电，我们待会就会有具体的这样的一个数字。所以基本上这个是第三个我要讲的结论。第四个其实怎么做，只有让电力市场自由化。那我待会会特别补充王老师刚刚讲的，就是台电只管输配，那不管发电的话，其实这样的一个情形就跟我们以前其实在台大张清熙老师他们在所谓的解构党国的资本主义里面就有提到，各位回想二三十年前的时候，我们说啊，那个中华电信电话市场多重要啊，有国家安全的层级不应该开放，所以我们从台北打到美国的电话会是比啊，我们台北打到台中的电话会是比美国打回台北的电话会还贵，可是曾几何时，我们把那个市场民营化、自由化以后，我们的结果呢，
那当然大家都得到好处。我们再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以前呢，我们就是有金马号，后来变国光号、中兴号，控制了所有我们的所谓的北中南的交通系统。可是现在政府只把高速公路维护好，把所有的所谓的交通运输业民营化，结果我们现在北中南要做所谓的这样的一个旅游或是开会的时候，它的成本是非常低。那这个概念就是所谓的电力市场自由化。所以今天如果有人还是在反对所谓的电力市场自由化的时候，其实他某种程度讲的都绝对不是从所谓的经济的角度思考。所以后面就会补充说怎么让这个电力市场自由化。所以王老师刚刚讲的其实重点就是他刚刚讲的合适条件以后，国内的电价不会上涨。其实这个议题我们就很有兴趣的，就是说哎，那你台电把你所有的资料摊开来，把你历年的资料摊开来，告诉我们说你如果停建了，你为什么会涨？那我们这边王老师其实有很多的数据，那当然就是因为停建以后，你的供给还是多于需求。即使是考虑未来，我待会会把那个未来的这个所谓预测数字也拿出来，其实它还是够的。所以你只要按照王老师讲，这供给只要够高于需求，这个价格绝对不会上涨。这是第一个，刚王老师里面的文章的重点。第二个就是我刚讲核能发电成本，就是要考虑从营运到运转到最后停止这个成本，我们待会后面会有数据来显示说这个核电的成本是最高的。那当然什么叫合理的电价，这里我们会发现执政者或是有些人有些经济学者说啊，拜托我们要尊重市场机能，因为所谓的成本增加了，所以电价就要反映了。其实我们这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就是我们尊重什么样的市场，我们绝对不会去尊重这种独占市场，或者是所谓的像中油台塑两家寡占的这种油电市场的市场机能。我们尊重的是一个完全自由竞争的市场。所以如果是透过完全自由竞争市场的时候呢，其实那个电价才是一个合理的电价，而不是现在所谓的台电讲的按照它的成本的一个加价的方法。所以基本上这是刚刚王老师里面文章，我大概我儿子啊跟我们第二题加听王老师指导，这是基本文底下我就是要来说明说一些安为过去足侪物件足侪数字甲伊的言行发展讲，其实这种有电这种独占的市场或是国营厂商行为的，有产生足侪问题吼。我举一个例，就进前迄个石化厂8000 MP 的时阵，政府官员甲足侪学者与经济学者说，啊，如果没有石化业，台湾就没有明天，而且还砍广告啊，那个台湾的伞会破掉，因为我们的经济就支撑不去。这个就跟现在一样啊，没有合适的话，我们电就供给不够，电力就会上涨，一样的意思。我们如果没有合适的话，我们的那个经济呢会大受影响，我们的成本就会提高。可是实际上是有吗？其实都没有啊。这个过去的数字有太多的例子，所以我举一个最根本的一个问题，就是经济学者在帮忙政府做这种所谓的最商业的能源政策的时候，他们多夸张。电是这样，油也是这样。我想光荣老师应该很清楚，以前啊，他们经济部透过三维政策说，哎，乙烯就是要治所谓的所有的石化厂。我们现在3000、5000、6000加起来的乙烯只有430万公吨。他透过这些经济学者预估未来20年要570或730，那你8000、9000、10000盖都盖不完。那他们就是这样搞。那这个预测对吗？当然不对啊。后来现在修正成什么？维持430万公吨啊。所以当这些经济学者在帮政府估所谓的能源，不管是电油的一个预测数字的时候，我觉得是要特别来解释。如果去解释他用什么样的公式、什么模型，讲难听一点，摊开来会很难看，搞不好就是 Excel 的一个计算的公式而已啊。那它里面的背后都用什么？用一个叫做经济成长率来说，经济成长率增加了，我们的油电就成长。那我就给各位看一下这个经济成长率的一个滥用，以及经济成长率背后的真正含义是什么。你看我们现在在讲经济成长率，一般就是用我们所谓的 GDP 来当它的成长率，结果我们现在发现基本工资的调涨也要看 GDP， 我们的学杂费调涨也要看 GDP， 我们的年终奖金也要看 GDP， 电力需求也都参考 GDP。 可是这个 GDP 有多少问题啊？这个我想王老师很知道，这是我们过去的30年来的我们所谓的 GDP 里面的，这个是它的绝对值，这是它的成长率，但是逐渐的下降。那在这个成长率里面，发现在2000年之后，主要的经济成长靠什么？靠贸易啊。当主要的经济成长来源靠贸易的时候，我们就会发现说，里面有一个非常大的 tricky， 这个
叫做所谓的三角贸易。三角贸易就是台湾接单，台湾生产。也就是说，我 GDP 在增加了，我国内其实没有用到电，没有用到油啊，但是它的电力的需求还是一样高估啊。所以你知道我们的三角贸易里面已经占我们的 GDP 多少？占我们 GDP 的4%啊。所以结果它还是用 GDP 的成长来预测我们电力的需求成长，或是预测我们所有的能源需求成长，其实是不对的，因为我们的 GDP 里面的这个部分呢，已经完全跟所谓的我们的产业结构呢有很大的一个所谓的一个差距。结果这样的话就会造成所谓你看在90年代的预测值跟实际的所谓的刚刚讲的这个电力的这一个兼容负载的这个预测曲线，你就会发现说每一次的预测都是比实际的高估啊。那这个也是刚刚王老师讲的话的 Y 跟 X 曲线里面的所有的实际的电力需求跟它预测的需求都有很大的差距啊。这是我们怎么要相信它的这些数据啊。所以如果说那这个当然是另外一个所谓的监控负载里面的预测的跟它实际的一个差距。这个图形都只是告诉我们是说，其实你在做这些预测，你根本不足以让我们取信啊。那我们这样怎么会相信说，可是如果停电了，电力会上涨？这个是那个能源局的资料，这个是我们所谓的电力的消费的一个成长率。以前的电力呢，可能成长，不好讲，我这个是在1980到2012。在1980年代，我们的电力的成长真的是8-9%。可是你会发现说，我们待会会有一个图形，我们现在的我们现在的电力的消费成长率，我如果把它分成三期啊，2077到2011只剩0.33啊。所以早上我知道台经院陈教授有讲说，我们如果推估1%的经济成长，可是我们过去5年的电力的消费成长实际上只有0.33%啊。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台电他们在估的时候，都把经济成长率乘以0.9当成是电力的消费成长。其实按照过去的这样30年来资料，也不是它的一个0.9，尤其是后面比如说3.8是乘以0.9，绝对不是一个0.33。所以他在预估的这样的一个基准也应该修改。更夸张的是，各位看一下，这个是电力的需求成长，这个是电的供给成长，花电跟过电的成长。在过去的时候，你会发现说，我们的花电、过电的成长率永远高于所谓的需求的成长率啊。这产生了什么问题？这产生了一个非常大的问题，你供花电、供电量越来越多的速度，比需求量越来越多的速度还高。结果这个之间的差异叫做所谓的台电的管理能力的一个下降，就是我花电的一个过电的成长率，理论上如果说供需均衡以后，它每一年损失的管理能力的电是一样的，那至少这个百分比的趋势是会一样的。结果答案当然不是啊，这样的不是的话，就是表示它的管理能力有很严重的问题。这个问题就是因为它是国营事业啊，所以这样的话，你当然就永远的盖任何电厂都不够它这样的一个管理能力的一个缺失所造成的一个问题。那这个数字当然都是所谓政府的一个数字。那最后我们讲所谓的合适的成本。那其实我们讲的，依照王老师讲的，我们经济里面的成本其实就包括它的生产成本跟外部成本。那生产成本除了这些新建跟运转之外，其实处理核废料成本，这些都是生产成本。我们还有一个外部成本，外部成本就是包括温室气体、生态环境健康的这些成本。那我最后会把这个成本算出来。我只是很讶异台电里面他在之前回应我们那个陈茂兴教授的时候呢，他是这样讲的，他说核电的成本包括扩端费用已经提拨25年，从核一核二三开始，目前提拨2259亿，未来三座如果除以了，最终会提拨3353亿。然后因为用这样的方式算出每一度电提拨0.17元，这个算法就是当然就把全部的提拨的钱除以核能发电的度数得到0.17。我现在讲的是两个不合理的现象，这个我想光老师也知道，核废料处理绝对是数万年到100万年，那假设都不用那么久，你知道吗？现在的3300亿，如果你考虑所谓的物价上涨，你知道多少年之后它就变零了？1000年之后就变零了。那你之后除以了，你不会再提拨啊？那你后面那些钱怎么算？所以表示说你用这样算0.7，你当然是所谓的低估啊。
你用一个最简单的算法，那如果说用3300亿除以核废料，如果假设要10000年，每一年你只能剩下没有多少钱再处理那个核废料，那这样的话你不是低估了0.7吗？我们经济学者如果说把这个年限一拉开，这3300亿在1000年之后就变零了，那这样的话你怎么去处理末端的9000年？假设如果核废料是要10000年的处理呢？所以很明显，这个0.7元、0.17是不对的。后来我们有去算所谓的核能或是各种不同的这一个火力发电的这个成本。那早上那个高教授也已经有讲，我大概就把它掏过。这是在5年前的数字，后来台电有在更新。我只想讲一个最简单的一个例子，就是核能。那这个是我们刚好在311的这一个福岛事件发生之前呢，我们有做一个研究，这是发表在国际的能源政策期刊里面。我们针对国人对核事的安全风险去算出来，每人每年愿意付4000多块，所以总共有920亿，我把它除以300多亿度的这个核能呢，其实它的健康风险成本每度就2.26块，那个只是在买一个安心而已。如果万一真的是核能发生任何的风险所造成的产业的这个影响，哦，那计算可多了。以福岛来讲，至少它那段期间是7000亿，那如果以台湾来讲，发生在北部，那我们一年有33兆的产值，提个1%，这个任何加起来的核能发电的成本都远高于所谓的我们的火力发电、燃煤或是燃气，更何况刚刚讲那个燃料的处理成本，如果不是0.17，当然绝对不是0.17，那那个更无限了。所以我们经济学很简单，如果告诉我说核能的发电成本是远低于其他的，我们就接受核能。可是如果核能成本是远高于其他的，就成本的效益来讲，当然不划算，所以我们当然就不应该用所谓的。最后一个就是怎么让所谓的电力市场自由化。那其实刚刚讲的就是王老师讲的概念，就是如果有要让它市场自由化还比较难，因为它提炼厂不可能在到处都可以有所谓的电有的提炼厂，但是电刚好可以，因为台电本来在全台湾各地有100多座的电厂，那你把这100多座里面，当然就是开放给所有的厂商去竞争，那你的市场当然就是只要是发电的部分，那由他们去生产，那你就达到所谓的电力市场的自由化。那台电只负责输配的时候，那你没有让它有国营事业来执行。我觉得只要这一步做到的话，其实以后我们就不用再去所谓的辩论这个要不要合适了，因为市场上自然而然就会跟他讲，你可能就是不要用核能最有效率，因为核能的成本最高。那最后的结语是，其实我比较一直想不懂的是，我想如果今天所有的论述反对核是新建的，绝对是有太多的论述，而且绝对是会赢所谓的认为该续建的这些人，是为什么执政者还不采纳？这个包括民意，刚刚早上高教授也讲说，哎，民意都是反对的。这时候如果你当然是说，哎，想比较简单的说，哎，可能有所谓的后续的工程还是什么，那还好。可是我比较担心的是，哎，如果他不把台湾当成是自己的家的时候，他不是更邪恶了吗？所以这个部分就觉得非常的糟糕啊，因为你会觉得说所有的民意都是反对，那为什么他还要继续去做？因此如果大家觉得说我们要因应的就是所谓的把反对核四新建当成是一个目标的时候，那我们怎么去团结起来对抗这个？我们是可以跟所有的 NGO 团体，我想刚好那边也认识很多的 NGO 团体，大家团结起来的时候，把这一场所谓的下个月其实他要通过所谓的核四公投案，不管他的议题是什么，我觉得这个是所有的我们往下扎根的一个最好的机会。我们如果愿意把所有的团体结合起来，我们一个村、一个里、一个乡镇、一个大学、一个中学去走一次的时候，其实这个对台湾有序的发展，那我觉得会扎下很大的那一个影响。这个绝对会是所谓的执政者意想不到的结果。因为我们之前国风石化就是在中部地区，我发现每个小学、中学、高中老师都在谈那个议题的时候，我们大概知道我们就赢了。同样的，如果有这样的一个机会的时候，我们台教会是不是可以跟我们全国的各个所有的 NGO 团体大家一起串联？那我们台教会在各个大学都有会员，我们把各个团体整合起来的论述跟这些老师讲，老师再去跟大学生讲，大学生再串联起来，我觉得我们应该会赢才对。那不好意思，以上做简单的这样的一个语谈，谢谢。其实非常实际的这个建议。那我想在这一场大概还有
再几分钟，十分钟，五分钟啊，好，我们还有五分钟的时间可以一个问答的时间啊。那接下来我们还有大概有八，其实接下来有八十分钟的中文讨论啊。我想可以先针对刚刚两位的发言的部分哈，好，我们有一个简单的一个问答，有没有各位朋友有没有问题，或者是我要把这个会合适的这个议题能够在社会化下哦，我个人的认为是说跟安全生存追捕的话要加重一些哦，因为这个民众对追捕会比较能够感谢到我要反对哦，因为我也是听参加研讨会，也跟很多的人谈这个议题，但是当我谈到安全跟生存的时候，他们会非常的明确的提醒到我必须要反对哦，这是我个人。当然我没有说这个经济体不好，一点非常重要，但是如果能够再加强再加重这本安全跟生存的这个问题的时候，更能够激起民众对这个议题的感触跟感动。谢谢。哦、我们经济学、哦、无所不算的、哦、我们可以把我们叫做非市场财的话，我想王教授也知道，比如说我们不是有个俗语嘛、哦、就是说好像爱情家跟生命诚可贵，爱情价更高，肉为自由故，两者皆可貌。所以那个价值的顺序是自由、爱情跟生命。所以我们生命是可以算出那个代价。那我们那个怎么算的？那个在是国际能源期刊，就是我们就去问他说：“哎，你何时要新建？你可能会有，你依照以前的那个方式会产生多少的危险？那你愿意付多少钱把这种所谓的风险降低？”那我们算出来是4400多万。这个是在发表在国际的 Energy Policy 的期刊，所以是用我们全台湾1000，我们要抽样嘛，而且是抽样出来结果跟母体一样的，所以算出来是4400多块乘上1700万有所得能力，所以总total是925，而且甚至是每年的哦，因为你的核四新建以后，你的风险是每年存在，你不会说我今年有这个风险，明年没有，所以我才会把这样算出来的一个月户的价值再除以核电的发电度数，得到2.26这样子。我问一下哦，因为我算过哦，核电，那如果假设啦，我这两个是对的时候，那这个健康，这个整个的风险会变怎样？哦，那当然就变更高。我们这个是在福岛事件发生之前所做的，这个就是所谓的我们刚刚讲的成本的概念里面，绝对不是只有生产成本，这个外部成本绝对是要计算的，而且这还没有去计算说，如果万一那个机遇真的产生的时候，那你再去。比如说30年营运里面有可能产生之后，你去把每一年摊开，哇，那个价值是无法量化的，因为我们给台湾里面去掉1/3，你的产值至少去掉2/3，33兆的产值里面去掉2/3就什么都没有，所以那部分还没有算在这里，我们只在算风险成本。所以如果高教授有这个的时候，就很简单，你就去问我们一般的民众，就刚刚我们那位先进讲，这个就是所谓的安全跟生存的议题里面，就是要把这个资讯完全的揭露出来。对，迄个时阵吼，你会记得你什么都反平，有条件通过，不要以放弃。我讲实话，伫迄个有利于他的诶经验之下，伊先来放弃。迄个时阵，我是感觉讲吼，伊是为了顾中南部的选票。啊，我相信吼，我是有经过常常讨论了，相信在某一个他要收割最有利的情况之下，他会放弃合适。没错。这个啥，讲公道可能未过，吼、哦，啊，因都因个赢，等到明年要选举进程，伊放弃，吼、哦，因为迄个时阵啊，这是政治上的考量啦，完全马英九咧做代志，完全是政治考量。当然，咱起码爱先知影这种迄个代志哦，啊，这个可能性，我想可能应该会有那个可能性，啊，到时候我们要怎样因应吼、哦，因为到时候选举就是政治的事情嘛。啊，还有收割的时候，我们要怎样对付他？陈天耀跟我们聊生命情怀。我记得何氏伯同屁也回家，那些目标一哦，其他的，我讲的这款就是讲，西北这款物件，哎，可能
因为这已经超过我会当回答的范围。我是讲，因为你也无将这个所谓的大家反对核四新建当一个共同目标吼，如果考虑了这些各种因素进来之后吼，我可见吼，所有的团体吼，你讲反对核四的这个续建这个团体吼，可能某种有效者。所以，阮经济拢看较短期，就讲目标也是一个，就是合适，就是袂透气。今仔我拢客观的来讲，当然安尼就综合整合，因为你所谓纷纷扰扰拢得去管，为了看我同达到这个诉求。但是如果要再加入其他考量的时候，那我再猜那个可能就是要，这我就没办法回答了。还是那个王老师的大回答。在补充啦。唔对啊，嘛当然咱政治考量，啊，当时伊是爱选票嘛，所以伊有可能会让步嘛，还为了选票，政治考量。啊，起码现在他已经没有在这个连任的压力了，所以他不可能的，哦，啊，不可能就是讲唯一啦，你若要有法度，就是讲公道真正有法度强化50%的。这个投票力啦，哦，如果陈其中教授讲的，就是讲大家团结起来啊，如果安宣扬啊，能够引起广大的民众所有的共鸣量，真的公投投票率，哦，虽然咱足悲观的，哦，要突破50%很困难，但是如果可以这样团结起来去宣传那个可以突破50%，安尼一定是。靠我都给动起来了。啊，你哪无哦？你哪无到50%哦？反正伊的就不通过，他反正就是硬干了。他要硬干的事情太多了，他硬干的事情太多了啦。哎，歪头也找的代志，这一个做到有够多啊，对不对啊？所以那现在这些文宣都是给你颠倒是非、颠倒黑白，因为那个你乱做，对不对？我都讲的，民进党那停建合适，那三个多月110天，那明明都。股市闹跌，贡献事实上是涨了220点，你也在跟你讲，那个大跌1800多点、2000多点，那随在一直转啊，哦，所以那个东西，咱起码拢无得去夹啊，讲这个政府会听你的话啦，那伊袂讲用这种的迄个公投的迄个诈术，哦，啊，所以起码为就是讲，真正哪讲安尼宣传会当吼安尼。集起全民的那个团结哦，所以基本上民调都是60-70%反对合适的嘛。啊，问题是讲时间出来投票，我都过50%无啦。哦，啊，这应该就是讲啊，你想办法，你冲，真正会当过50%。像意大利，他们就是好像54%出来投嘛，就是可以把它否决掉嘛。唯一的办法，我想是安尼啦。我补充嘛，感谢。